这个题材特别火，哎，咱就得反着来，咱得来点那冷门的。你是生怕咱老六饿不死啊？他现在提离婚，这不扯淡吗？哲学家尼采，你遭受了痛苦吧，也不要向人诉说以求同情。 这是演出的现实。我们俩都在一个群里，可是谁都没加谁。格局要大，你得先学会做梦，你才能有梦想，你才能敢干，懂吗？